这里是位于西伯利亚腹地的米尔内钻石坑，该地区贡献了全球总量24%的钻石。冬天这里的道路无法通行，唯一的办法就是破冰船。雅库特是一片极端之地。雷纳河是流入北冰洋的3大西伯利亚河流之一，它现在被冻住了。它连接着雅库特的首府雅库茨克。这个城市正在尽其所能地抵抗冬天的来临。虽然这是一片极寒之地，但雅库特的土地中蕴含着丰富的宝藏。为了提取它们，人们撕裂了地球。有些矿井超过了500米的深度，它们的直径超过了1公里。人们在地表挖掘，同时地下也在工作。俄罗斯钻石开采量超越南非，位居第1。它提取了地球上24%的钻石。这不是雅库特唯一的财富，这里遍地都是财富：金属、石油、天然气、油和煤。感谢这些资源，雅库特人的工资几乎是俄罗斯其他地区的2倍。奥列格正在擦拭劳动英雄纪念碑。零下55度的地区建造一座城市似乎不可能，但对于人来说，没有什么不可能。这块纪念碑就是证明，眼前的就是一座矗立在永久冻土上的城市。现在这里的人都是百万富翁，但是所有的这些基础设施都是建立在破坏生态系统的稳定上。雅库特有着丰富的水流，但它已经被污染了。为了出口这些从地球上撕裂下来的原材料，对于雅库特人来说是一件很复杂的事情。冬天，通往雅库茨克港的道路大多数时间都是关闭的。到达它的唯一办法就是穿越雷纳河。如果冰层的厚度不够，能通过的只有小型汽车，而对于重型卡车，需要冰层厚度达到80厘米。因此，他们只有依靠渡轮。1吨的汽车可以轻松通过冰面，而这些卡车都重达3吨以上，因此需要破冰船为他们开路。与能够在3米长的浮冰中突破路径的巨型破冰船相比，波罗德金号是一个小型钢铁巨人。50厘米厚的冰被它一直往前推进。它虽然小，但它足够强壮，可以支撑重物。弗拉基米尔是这艘渡轮的船长，因为破冰船暂时没有别的订单。2周以来，破冰船已经在这里开出了一条航道。它每天都会来来去去，只需要2个小时，它就可以完成所有的清理工作。渡轮只需要等待它的命令，装上卡车就可以离开。雷拿的这一地区没有桥梁，不过确实有一个项目，但它正在等待。因为土壤结冰和融化，它的建设十分复杂，耗资将超过10亿欧元。与此同时，对于卡车来说，到达俄罗斯西部或亚洲，破冰船是他们的唯一出路，但只有大公司才有办法借用它。乘渡轮离开8000元，返回15000元。冬天非常贵，夏天往返只需要400或500元，但是没有其他的方法可以跨越这里，除非再等待1个月，在气温更低的时候。同时，卡车从这里上渡轮存在着底盘被损坏的风险。渡轮已从平台上脱钩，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卡车也很容易掉进水里。因此，
冬季在这里乘坐渡轮并不完全安全，事故时有发生。所有的卡车都已开上渡轮，是时候出发了。最后一步就是把破冰船与渡轮进行连接，由破冰船开路。就是这样，一切都安置妥当。几个小时之后，渡轮靠岸。他们一部分司机会前往中国满洲里，并带回柑橘返回莫斯科。卡车已安全抵达，是时候离开了。